独卖巨人在自家主场东京巨蛋展开与洋联龙头西武狮三连战的第一场交手。巨人本场比赛派出王牌投手菅野智之挂帅先发，想不到他在比赛一开始就遭到对手狙击。西武开路先锋秋山翔吾看准这颗偏高的速球，一棒把球扛出左外野大墙，这是一碗热腾腾的阳春面。秋山翔吾个人本季第十轰，这支首局首打席的 home run 也帮助西武首开纪录。三局上半，西武攻势再起，靠着原田壮亮、浅村荣斗和联盟全垒打王山川惠高连续三个打席的安打串联，西武这个半局再进账两分，比数来到3-0的领先。四局上半，菅野还是无法止血，两人出局，一二垒有人，轮到的又是秋山翔吾，一支右外野方向的二垒安打带有一分的打点，他今天缴出5-3的猛打赏表现。在他的带动之下，西武打线火力全开，前五局就敲出10支安打，炮火猛烈，打得菅野智之灰头土脸。他这场比赛主投5局就丢掉5分，其中有4分是自责分，表现不尽理想。反观西武的先发投手菊池雄心是威风八面，主投7局只被敲出2支安打，没有丢掉任何分数，是一场优质先发。不过从他退场休息之后，巨人的打线仿佛醒了过来。8局下半，一垒有人，吉川尚辉逮到这颗外角的变化球，大棒一挥，小白球头也不回的飞向右外野出去喽。这是一发2分打点的 home run， 靠着这一支2分炮，巨人总算在比赛末段打破鸭蛋。而且他们的反攻还没结束，9局下半，巨人打线接连敲出安打，加上对方的守备失误，成功追到4-5的一分落后。这时候两人出局，一二垒有人，巨人四番冈本和真有机会扳平，甚至是超前比分。不过西武终结者增田达志要跟他说声死马塞啦，146公里的速球让冈本和真定在原地，主审直接拉弓，中场西武就以5-4惊险获胜，率先拿下交流赛3连战的第一场胜仗。外体新闻综合报道。